猜这一袋多少钱？这一袋37万，可以拼起来的，是这个位置，在这个位置。哎，对了，你看。这份料子是会卡的，很奇怪的，会卡的黄物非常的有味道。再看一下，这种好肉细我刚才说的黄，来看一下，它也是呈金带状的，怪了，会卡的黄物很少见，种是有相当的一流这手轴心。这些手轴心呢，暂时先别动它。我们这个会把它分为2种盘，像这种吧。看这里裂是不是很多？裂真的是很多，但是它的品质确实也好。你看花漂得很漂亮。这边的花还是水陆花，它是黑一点点。那么我们怎么盘呢？我们先盘一种市场比较常见的通货，另外一种就是盘工艺性稍微强一点点。我是打算用这个位置来做，因为它这个会卡有黄，这个黄像鸡蛋黄一样的黄，然后呢就这样把它做成一个挂件，然后呢工艺性可能下得强一点点。那么现在要怎么把它给搞出来呢？你要像在我以前那样拿起来啪啪，那我明显不太现实，因为这东西确实来说还是也比较贵重。这里到这里，因为这边裂也多，我可能会这样斜着过来，我拿个笔来画一下，然后把它拿断，打算从这个点和这个点出来，这样子让师傅夹刀先把它大片拿小片，然后再来自己慢慢切。好，这一片这么盘，这一片裂多，其实反而把它切的时候应该是比较好切的，干脆从这里到这里出，从这里这样出，行。这一个呢，就我打算是这么做一个卧佛，然后这边的黄就是随着形状，它有点皮该推掉，然后利用这白色的做，就是这些花到时候要把它打掉。好，卧佛一个，然后这边这里没办法，它是裂穿的了。裂穿了怎么做？我打算就是说，先把它切开来，看一下能够研究做一个什么，先把它给切开，然后这边就暂时不动它，这片材料就做一片黄的，然后这里呢会做一个扣子，平安扣，这个材料很奇怪，这一面很漂亮，然后这一面。它有一些丝的纹，这样就看清楚了，看到了这些就是这些了，丝的纹，所以到时候把它切掉。这个扣子有点大，到时候做的时候做肥厚一点点，但是形体也要好看。这里搞一个路通，然后连它的芯子都拿出来，芯子作为路通的顶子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我们接着做一个山水，你看这里意境有多好，主要是材料种子钩，做一片山水。然后呢，做一件正装的观音，这里再套一个扳子，扳子是外圈加11的。要找个地方做一个豆子，叶子做2片，一片厚一点，一片薄一点。按照我说的，先把它取出来，图形先画好，直接在上面作画。要么就不玩，要玩就玩个大的。由于这份料子它足够大份，我们提供了很多可以做的素材。那么呢，我就借着这个机会向各位展现一下一般的商家他是怎么会处理。在这边的处理一般都是这样子，做一些通货。我说的通货是什么呢？平安扣、路通、扳子，还有就是叶子、豆子还有如意我忘记做了，大部分都是差不多。然后就是观音佛。因为种有点好，它茎就会曝光。财神爷也做的相对来说比较多，还有就是山水，这山水意境可以的，但是拍好像没拍好。但是很少做的就是这种了，像做卧佛这种就很少做。商家在处理的话，可能会这样切成一个满黄的，但是呢，我是不想这么做的，想要把它做成一个卧佛，就是一来体现一下的工艺，第二也体现一下创意。毕竟有很多朋友喜欢这个完整的厚度，那现在把它抛光。还有这些呢，平安扣、路通，你去做的时候，它一般就直接就把它做好了，所以就没什么好说的。主要就这些抛光出来，大家看一看。通货的处理效果怎么样？还有就是下重工的效果处理怎么样？
这是在自然光底下的。这些呢，就是常规的处理手法了。这些都是一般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市场上买回来的石头处理，大概都是以这种方式，就是瓜果如意豆、观音佛、山水，然后就是平安扣、路路通之类的这一类型呢，就相对来说比较少做。大家看一下，它的效果是相当的棒。它的这个起货效果好，它其实才能做这些通货的，就是这一类型的通货，它一定要起货效果好，你最起码要有一点质量才能做。我们到灯光底下看一下。通货呢，它首先要一来没什么裂，第二起货要好，要有点品质。常规操作，观音佛，你看常规操作都不能太近，太近就曝光了，可能要拿到这么远。平安扣有一点花，然后肉质很细，还有就是这个扳子，这个扳子呢这样做呢相对来说比较好。为什么说比较好？这样一套出来，它像手镯一样，懂就透出来了。然后这个呢可以作为一套的存在。你看正面看，它有点意境的，这个花飘的，像不像山水的存在？可能也就是这些飘花有点意境，所以很多人很喜欢飘花的原因。这个呢，它是可以作为单独的佩戴，也可以作为一个配饰的存在，挂在一起。像这种呢，在市场上可能相对来说比较容易销。这个山水就更不用说了。这个会卡的黄它很少，但是会卡的黄起货都很高，像不像鸡蛋？你看像这些，它就像鸡蛋黄一样的存在。这个小财神市场上做的它并不是很多啊，你看。像不像鸡蛋黄的存在？不知道你们这个卧佛有没有去了解过啊？我们把这个黄色的做成莲花，它就像它的卧榻之床吧，卧榻之地，行吧？现在这一份料子，尽我的能力把一份材料怎么去处理，我们这边揭阳的市场它是怎么处理这些的，还有一些是另类处理的，比如说很多人在拿这件料子的话，他就会直接把它这里切掉，做一个满黄的，但有些时候可能下一点工艺细，让它变得更有味道，就不那么做。像这些就是不是那么做的，也就尽可能的展现出了，就是一般商家为了资金回笼快，他是这样子做的。像我这些，我可能就会做的相对来说比较特别一点点，就做一些市面上相对比较少的，懂了吗？你学会了吗？